来了来了，宝子们，万众期待的新网球王子终于更新了。第392话，皇帝与王，西班牙天才小将罗密菲尔拥有两大绝活，一个是可以无限恢复的体力，另一个就是将对手内心的恐惧具象化，这是一种精神攻击法。你现在看到的一定是你的同伴吧，这些都是因为你内心深处的畏惧而被具象化的结果，哪怕心中隐藏有一丝的尊敬和恐惧都会被无限放大。地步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难道是在做梦吗？皇帝真田玄一郎活生生就站在自己面前，来吧，我要碾碎你真田。皇帝与帝王之间的对决正式开始，虽说这是具象化的真田，但季布还是感觉到了凌厉的杀气，这简直跟本尊一毛一样，真没想到会以这种形式与你再次交手。真田还是一如既往的沉稳，回球反击，太松懈了，你的球简直毫无威力啊，季布。季布大爷眉头紧锁，他知道那一招就要来了，看来你跟德川对战之后终于完成了黑龙三重斩。即使季布不知道能否接住这一球，但气势上绝对不能输。只见真田拉开架势，周围黑色气息环绕，黑龙三重斩一触即发，季布毫无畏惧，热血沸腾，有意思，就让我来见识一下你的绝招吧。球拍瞬间挥出，刹那间风云色变，网球化作一道黑影，黑龙球飞出去之后怎么变向完全取决于真田，理论上有上万种可能，一般人三转就已经反应不过来了，万万没想到球在空中三转之后又迅速旋转了四次。真田淡淡的说道，黑龙七重斩。只见他将球拍高高举起，黑色气息萦绕在身，控制着网球的旋转。季布目瞪口呆，竟然旋转了七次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真田那家伙是从什么时候变成七次旋转的？原来令季布真正恐惧的不是真田，而是真田未来的能力。随着实力不断提升，他会不停地突破自己，黑龙七重斩也不是没有可能。球在空中飞速旋转，季布毫无还手之力，西班牙拿下一局，比分4-3。季布瞬间清醒，用手猛拍脑袋，想让自己保持清醒。众人发觉季布的样子从开始就非常奇怪，刚才听他说什么具象化，难道是看到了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吗？罗密菲尔一脸得意，刚才那自信的神情哪儿去了？季布神情恍惚，精神也濒临崩溃，正常人是很难与自己深层意识中的黑暗对抗的。那么继续吧，还有四人，让我们有请第二位选手登场。看来季布果然是中了幻术，罗密菲尔将深藏在他内心的恐惧具象化，并让其与之对战，要跟自己最不想面对的对手对战，而且听说还是5个人，想必此刻季布的内心承受着巨大的压力。季布叫苦不迭，看来还有几场硬仗要打。此时那个男人出现了，正是杀手木手永次郎。不过季布明确表示不怕木手，而且冰之世界克制没加强的缩地法，就目前的情况，木手还不至于让季布感受到恐惧。那么接下来二人又会有着怎样的对决呢？加强版网球皇帝光荣下场，有请下一位男嘉宾木手永次郎。他可是为了胜利不择手段之人，全方位缩地法毫无死角可言，一上场便剑拔弩张，直接向大爷宣战。季布气得浑身发抖，你小子怎么还出来了？是说本大爷畏惧你吗？真可笑。木手一脸得意，那应该就是尊敬吧，我奉劝你一句，小心不要受伤，因为我不会对你手下留情。那么第一球正式开始，他毫不掩盖自己内心的敌意，网球被抛向空中，木手也随即起跳，网球撞击球场产生了强大的冲击波，起手就是一记大爆炸发球，季布球拍脱落，虎口被震得生疼，待烟雾散去，木手一脸得意，怎么可能，这家伙的力量好像增加了好几倍。又是一记大爆炸发球，季布光是接住这球就已经尽了全力了，没想到木手乘胜追击，往前吊短球，小伙子别得意，我季布可不是好欺负的，你休想得逞。立刻稳住重心，伸手救球，网球在落地的瞬间突然加速，大爷瞳孔地震，范石线已经进化到如此地步了吗？怎么可能，落地的下曲球竟然描绘出了蛇形的轨道。木手微微一笑，这样的蛇形球你曾经不是很羡慕吗？季布彻底被激怒了，看来是时候放大招了，小伙子别得意的太早，竟然第二步的缩地法吗？不过第三步你又该如何对付？给我冻结吧，一根根冰柱刺入地面，冰之世界发动，无论怎么挣扎都无法对死角做出反应，正确的瞄准那些死角进行攻击，让对手仿佛受到冰冻一般动弹不得，你那即使用缩地法也无法弥补的死角已经被我完全看穿了，那一根根冰柱所刺入的位置就是你的弱点，觉悟吧木手永次郎。木手顿感不妙，奈何为时已晚，身后的冰柱已经被击碎。就在季布以为胜负已分之时，木手已经摆出架势，糟了，难道这家伙的缩地法也强化了吗？季布大爷冷汗直流，实在是太可怕了。木手表示先别着急惊讶，更有去的还在后面呢，这句话一语双关，木手刚要击球，一眨眼球突然间就到了季布的后面，这竟是球的缩地法，具象化的木手能够一次连踏两步三步缩地法，也就是说一步踏到某一处时，接着又能立刻踏到另一处，甚至连着再一步踏到别处，连续闪现改变落脚点，西班牙再次得分，比分来到5-3，罗密菲尔胜券在握，小老弟我给你一个忠告，要不要听？季布现在心里烦得很，始终搞不清楚这人使得什么妖法，不过现在他可没心情跟这小子扯犊子，因为那五个人中下一个上场的可是重量级，下一个就是你了吗？我等这一刻等好久了，没错，他就是星之圣书白石藏之介，看来又是一场硬仗，白石表示我还带着护腕呢，你可是一点赢的机会都没有。说实话木手会出现在这里完全是想不到的，季布根本不可能恐惧木手，
而且木手所有的得分全是经过加强的，真正的实力抵不上冰之世界的季布。白石在定位上还是不输季布的，但白石强归强，气场偏温和，且跟季布毫无交集，不至于让季布害怕，看来只能是尊敬了。他是西班牙小将罗密菲尔，可以通过具现化的手段将对手潜意识中恐惧的劲敌展现出来。现在季布的精神状态非常糟糕，若是在精神上受到打击，对手的行动会因为大量流失体力和低下的思考能力而变得头脑混乱，最终走向灭亡。预选赛加拿大队的队长就是这样走向灭亡，从而放弃了比赛。众人不由得担心起季布的处境，现在的他精神萎靡，面对具象化的白石显得束手无策。大型圆桌抽击让季布无从下手，白石高举球拍帅气逼人，你可要赶紧进化才行季布君，不然比赛可就没得打了。上来就给季布一个下马威，看来这场对决胜负已分。网球王子394话胜输与亡正式开始，季布的精神跟体力都已经被消耗殆尽，靠着坚定的意志才让他继续战斗，再这样下去对方可就要不战而胜了。反观对手，他已经将瑜伽修炼至极致，可以无限恢复体力。趁着季布与幻象打得难解难分之际，他几个动作就把体力恢复到刚比赛时的状态，这还玩个屁呀！这边呼吸回血大法将体力回满，另一边则是地狱级难度对手疯狂消耗体力。季布快醒醒，生气你就输了。白石好心提醒，季布还没缓过神儿，是这样吗？什么输？那可不行！季布突然爆发出强大的斗志，少啰嗦，我会把你的弱点全部暴露在人前。欢迎来到季布王国，这招通过眼睛的视野、骨架的比例来看透对手，找到生理上的死角，根本无法避开。万万没想到，在季布眼中，白石的身体竟然是一片漆黑，他竟然免疫了季布王国，不可能！到底是因为幻象看不见骨骼，还是因为星之圣经情况危急，已经没办法去想这种事情了。现在只能拼尽全力，集中注意力注视他，张开全身的毛孔。我身上肩负着伙伴们的信任，还有获胜的信念，怎可能就此止步？还不能放弃。季布用尽全力将球救下，但是对方并没有手下留情。白石反手抽球，奈何季布已经精疲力尽，即使飞身救球也没办法碰到网球。6-3，第一局比赛西班牙大获全胜，观赛席上爆发出热烈的掌声，喝彩欢呼不绝于耳。日本队这边为痛失第一局而感到惋惜，季布已经再起不能，他的意志几近崩溃，大脑一片空白。现在的他已经不适合打持久战了，精神状态差到极点，若是无法克服体内的畏惧，就没办法立于赛场之中。但是现在无论如何也不能就此倒下，接下来还要面对龙马跟幸村，他们俩要比之前三位更难对付。面对强大的西班牙小将罗密菲尔，季布大爷能否攻克眼前的对手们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本月更新的三话怎么说呢，有点敷衍，大爷连着被虐了三话，第一局已经没了，大概率会打到第三局，还有两位重量级大咖没出场就已经处于完全劣势，体力跟精神遭受双重打击。不过幸村的技能就是进化的垫脚石，用出来没赢过都是为了帮别人精神突破的，大胆猜测应该是幸村帮助季布在精神方面实现了突破，下一话的龙马很有可能出现究极天衣无缝。当然了，这些都是我个人的揣测，让我们共同期待吧。那么元芳你怎么看？